今天怎么又有这样的缘分？我觉得今天的缘分就是波金堂先写信问我说，你对波金有没有兴趣？我想说问对的人，因为我大学就很喜欢运动，然后就很容易受伤，所以我就有去做过什么物理治疗，然后中社推拿，然后波金好像有听过，但又没有真的实际过，然后我就说我要来体验看看，然后我就入坑了。上次是不是直接买会员？对，就是我历经完，然后我拍了一个实验影片，就想知道波金每个礼拜去，然后1个月之后的成效是什么，就真的从极度痛到完全不痛，平常工作完全没有不适的状态，就觉得我应该好好维持，所以我就买了方案，想要每个月都固定去。那很好，那太好了。